友睡觉打呼噜和磨牙哪个你更不能接受呢？打呼噜。为什么是打呼噜啊？吵啊！我比较喜欢睡觉比较安静吧。那磨牙就不吵了？磨牙我比较能接受，因为以前读书的时候，他们那些磨牙的我都能经历过来，应该也能吧？忍一会儿就可以过去啊。磨牙。为什么是磨牙？因为我打呼噜。也是磨牙吧？磨牙怪怪的吧？女生磨牙怪怪的。打呼噜能接受的原因是什么？可能习惯了吧，打呼噜的人比较多。打呼噜。为什么是打呼噜啊？因为声音太吵了。那磨牙就能接受吗？磨牙没打呼噜那么严重的声音吗？万一他打呼噜和磨牙都有，你怎么办？啊，那既然是我女朋友，我就欣然的接受啊。万一有一天你忍不住了，怎么办？忍不住啊，那就应该可以去找个地方看一下医生，能治吧？打呼噜啊。为什么是打呼噜？磨牙就可以接受？因为他吵着我睡觉，我睡不了啊。那你受不了，你会怎么做？一巴掌拍醒他。对。还不行呢？不行的话，那我就把他拉起来，然后再一巴掌。那你觉得，你确定这样不会给他打吗？那他起码醒了，不会吵着我睡觉了。打呼噜吧。为什么是打呼噜？因为他只打呼噜不磨牙。那哪天过后他打呼噜和磨牙都具备怎么办？磨牙应该是缺钙吧，打呼噜应该是鼻子里面有鼻息肉什么的吧。你会不会因为这个跟他分手啊？不会，因为我爱他就行了嘛。有女朋友哪个都可以啊。就打呼噜都能接受，磨牙也能接受吗？能吧，我比他先睡。你能保证吗？那不能保证就没办法了呀，戴耳塞咯。